下人好心给主子拿来一碗堕胎药，劝他只要喝下就再也没有腹中的烦恼。这碗堕胎药我不会喝的，我要这个孩子。而且他还要坚强地活下去，直到查出背后的凶手才肯罢休。本来果郡王要带着甄嬛远走高飞，怎料皇上却在此时让他到西藏微服私访。面对老板的工作委派，果郡王不得不先暂时放下儿女私情。尽管甄嬛坚定等着爱人回来娶自己，可所有美好的期盼终究是一场幻想。这天，眉庄告诉他父亲在边疆染上重疾，从种种迹象推断很可能是皇后从中作梗，因此甄嬛顾不上果郡王想先营救父亲。然而此时她居然发现已经怀了孕，但更打击甄嬛的是温太医不慎说漏果郡王遇害的事，此话如同炸雷般让她当场喷出一口鲜血。她不敢相信从此要和爱人阴阳两隔。虽然甄嬛陷入悲痛久久不能平复，但锦汐深知孩子的问题最为关键，于是她拿来堕胎药劝主子打掉孩子。不过甄嬛经过再三考虑后，便决定要为果郡王延续香火，同时她也告诉自己必须坚强地活下去，因为没有什么事能比真相和报仇还重要，而只有借助皇上的力量才能完成复仇。所以甄嬛决定返回皇宫，为了帮主子顺利取得皇上信任，锦汐便来到首席太监苏公公的家里。而她之所以会求助对方，皆因老苏对锦汐有超越男女的关系。当她把来意全盘托出后，老苏自然是有求必应，毕竟女神投怀送抱让人足够兴奋，同时这把年纪还有人惦记，当然会情不自禁。随后老苏趁皇上心情愉悦的时候，他故意说2月初2是上香的好兆头，同时眉庄也心领神会的附和道，他说甘露寺无论是治安还是网络信号，都是皇上进香祈福的最佳场所。据说凌云峰上还有开直播从不美颜的小姐姐。果然在眉庄和老苏的一唱一和下，皇上欣然接受了他们的建议。接着2月初2这天，皇上如期而至。当老四听到甄嬛这个名字的时候，忽然一种久违的爱意涌上了心头。而此刻的甄嬛正在刻意打扮着，希望第一时间就能征服皇上这块高地。等听到远处传来一阵嘈杂声后，她立马表演起给皇上祈福的戏码。皇上怎么会来这儿？真的是皇上，奴婢没有骗你。当甄嬛望眼过去，又惊讶地瘫软在地，这一切都表现得那么真实和自然，这让皇上既恍如隔世又心疼不已。没想到曾经的宠妃依然美如当初，皇上更是3年未感受过对方的气息，当然会在华灯初上给甄嬛无限温柔。此刻甄嬛看着老男人沉沉的睡去，她瞬间一股热泪不由得流淌出来。为了果郡王和父亲，她居然如此卑贱地去迎合皇上，这让洁身自好的她感到无比心酸。然而老四醒来之时，甄嬛却顿时收拾心情，并向皇上致以真诚的歉意。她说自己当初年轻不知道天高地厚，如今才知有皇上宠爱，是多么幸福的事。果然甄嬛骗鬼的话让老四如沐春风，便当即表示朕绝不会做那个潘仁美，必会接你重返皇宫，许你一世荣华。只要四郎心中有嬛，哪怕从此一生在此孤苦修行，也是甘之如饴。嬛如此善解人意，朕又怎么会舍得让你孤苦一生呢？1个月后，得知甄嬛怀孕的皇上备受鼓舞，毕竟仅仅一次就让宝贝怀上龙嗣，这岂不再说自己的身体依然龙精虎猛？于是皇上不顾皇后的劝解，不仅将甄嬛抬入上3旗，还赐给宝贝满族钮祜禄姓氏，更是直接提升了甄嬛的位分。钮祜禄甄嬛御制名门，温公茂柱，两承皇太后慈谕，册为熹妃，钦此。谢皇上隆恩。至此，曾经与世无争的甄嬛一去不复返，而只有刚毅霸气全新的甄嬛粉墨登场，这也预示着从此皇宫将迎来新的争斗。然而不可思议的是，果郡王竟然还活在人间，无非就是一个无情无义的女子。无情无义。